又唔係 Hong Kong U graduates， 唔係 Hong Kong U graduates， 唔係 Hong Kong U graduates， 然之後又入唔到港大教書，你知鬼 Hong Kong U 傳統咩？呢啲咁嘅落後嘅傳統嘅劣根嘅農民概念咧，喺我哋香港大學裏邊，好可惜有一班人真係咁樣。其实这一种就是台湾的民粹主义，他只是说你不在那个地方里面出世，你就会一定出卖台湾的，你做了几多好东西都不能够改变他的思想，应该、整个香港社会都是一种高水平的文化的理性的社会，我们应该尊重一种最基础的，就是听其言观其行，绝对不应该基于一些无聊的、偏见的概念。嚴重之後事實上有一些人就覺得只要你不是站在他們個別的利益裏面做事，他就覺得你一定是壞的，如果你假如是夠膽講一點中立一正義的說話，他當你是眼中釘，他要用暴力是使到你不能夠再講話，他們這些違反民主言論自由的做法是使到我很擔心，我希望李教授是可以堅持住